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次要教大家點樣修理 Acer Aspire C24 嘅主機板問題。首先，確認你嘅電腦有冇反應，如果冇，可能係主機板出現問題。你可以試下將電源線拔掉，等幾分鐘再插返，睇下會唔會有改善。若果依然冇反應，建議你進行免費診斷。我哋提供上門取件服務，方便你將電腦送到我哋嘅維修中心。第一步，拆開機殼，小心使用螺絲刀將機殼嘅螺絲卸除。記住，所有螺絲要妥善保存，方便日後重裝。拆開機殼後，檢查主機板上嘅電容有冇膨脹或漏液情況，呢啲情況都係主機板故障嘅常見原因。第二步，檢查連接線，確保所有連接線，包括電源線、數據線，都連接緊密。如果有鬆脫，重新插好，然後試下開機。如果問題依然存在，就係時候進行更深入嘅檢查。第三步，檢查顯示卡及記憶體。你可以將顯示卡同記憶體拔掉，然後再重新插入。呢個步驟可以解決因為接觸不良而引起嘅問題。如果以上步驟都無法解決，建議你考慮更換主機板。在決定維修之前，我哋會提供維修前報價，確保你清楚所有費用。如果選擇維修，我哋會提供專業技術支援，確保你嘅電腦能夠恢復正常運行。最後，修理完成後，我哋會安排上門送件服務，將電腦安全送返你手上。希望今次教學能幫到你，令你嘅 Acer Aspire C24 可以再次運行順暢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